到了我的副专业直播时间，我们今天来到了台中的乌马中港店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是凯撒沙拉，然后有双酱，我选双酱的嘛，那个胡麻跟凯撒，然后我们这是点的是双人套餐，看双酱，我觉得它的酱料非常好吃，胡麻跟凯撒真的很搭，沙拉给过。然后它的酱料的话有烧烤酱、柠檬汁还有昆布盐。我来试看它的肉，它的肉真的很棒，超鲜片，难怪大家都喜欢吃乌马。它的肉真的从来都不雷，哦，太好吃了。来试看它的白饭，这连白饭都这么好吃。套餐，泡菜超好吃，不会说很辣，不雷，连泡菜都不雷。我来试试它的生菜包肉，它的生菜的话是无限供应的。随便都可以下锅。太好吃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看它的里脊肉，厚度刚刚好，超好吃的。乌马真是我心中第一名的烧肉。你看樱桃鸭这个油脂，哦，买个鸡。我来吃一下这个松板，超有嚼劲的，猪五花。超暖的，真是超好吃的，是呀。我有单点一个这个泡菜牛肉锅、豆腐锅，超好喝的，太好喝了。乌马的大肠超大，不会很油腻那一种，不用加酱就很有味道。这也太大了，看这个节瓜，清爽。